好，上个礼拜呢，讨论到一半的这个21.6的啊，最后两题啊，我们先看一下第七题啊。A、B 我好像解了，但是没关系，我再讲解一下哈，这个重新讲过。那这一题来讲呢，某个独中的入学试有22256名考生，总分400分，1200人被录取了。然后呢，他的成绩以常态分配。常态分配啊，对，然后呢，它的这个平均是189，哎，这个要记录起来哈，它的缪是189，它的标准差就是 sigma 是53，然后呢，他就问说160分以下的考生人数大概是多少？所以也就是说，它的 x 要小于160的话呢，你要换成 z 会是多少呢？啊，这个就要按计算机了啊。那160减去它 sigma 189，OK，再除以53，你就会得到-0.55哦，小于-0.55，是两位小数，好像是两位小数哦。我们那个表给的是两位小数，-0.55啊。-0.55是这边嘛？哦，就是-0.55，所以它相等于大于0.55。我们查表只需要看查0.55就行了啊，零点五五，0.2912啊，所以就得到0.2912。是过后呢还要找人数啊，因为我们的总人数是2256，所以我们用2256。再乘以这个0.2912，就会得到这个657人哦。其实下面有写的啊，其实下面有写的。OK，so B 的话呢，再来看 B 的哈，他就想说要录取，因为他录取1200人嘛，所以他录取1200人，那他的最低分数是多少？那我们的这个呢是用1200除以2256。就会得到0.5319，过后查表0.5319呢，会发现到哦，5319其实超过0.5嘛，所以呢，我们就要用倒扣法哦，按计算机一减去0.5319，再查那个表哦，给我们看一下，px 大于多少啊？我们这个多少，我们放 a。啊，就会得到0.5319，也就是说呢，我们呢要找到说这个 z 啊，我们要找 z 大于多少呢？是这个0.5319，是用一减啊，一减去0.5319，OK，得到0.4681，0.4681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再查表0.4681，0.4681在这边0.08，所以这边是找到0.08了。啊，所以换句话呢，这个 z 本身应该是要-0.08，对吧？-0.08，所以呢，它的 z 要-0.08，我要换去 x 的话，我们 x 跟 z 的换算呢，还记得吗？就是 x 减缪。除以 sigma 会等于 z，所以我找到 z 是0.18，我要找 x 的话就会是 mu 加上 sigma z。所以在这题哦，你要用189减去53乘53乘上0.08，没有按到乘上0.08。啊，就会得到184.76。如果变近似值变整数的话，那就是185分啊。所以呢，就是它要大于这个185分啊，才可以及格。400分大于185分啊，所以其实蛮简单的啊，不是很高的一个分数。接下来 C 的话呢，如果考300分以上，可以获得奖学金。那
那获得奖学金的新生人数，还有占它的百分率是多少？我们就要找说 PX 大于300分啊，为什么放四百呢？放三百啊，放300分。然后呢，我们换成 Z 的话，300减去189，对吧？三百减189。过后呢，再除以53，我们就会得到2.09。OK，所以 z 要大于2.09。z 大于2.09的话呢，我们就要再对表了。2.09是最后一个，所以是0.0183，0.0183。我们以两位就会得到1.838%，这个就是它的百分率了。啊，1.838%，多少啊？不是，不对哦，不对哦，300分以上，300分以上，300减去189，我再重新算过啊，不知道哪里出错了，除以53。等于0.09，对呀，2.09啊。2.09，0.0183。300分以上，189，1.1除以53，2.09，没有错吧？奇怪啊，他后面给我的答案是3.428仙，这边我算到1.838仙，应该这个做法来讲，应该没有错误。我也有可能是他给的答案弄错了，还是怎样？好，所以我们继续做了啊。所以1.838仙的话呢，就是22256再乘以1.83%啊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算到大概呢可以获得奖学金的人数大概是多少。乘以1.83，乘以0.0183就好。好嘞，就大概40亿人了。哦，我懂了啦。这个1.83呢，就算出来这是占全部的人的1.838%，所以就会得到大概是40亿人啊。是40亿人呢，后面给的答案是对的。过后呢，你再看百分率啊，它不是问占全部报考人的百分率，它是占新生，也就是1200人里面的多少巴仙，所以就变成了40亿除以1200，再乘以100巴仙，这个呢，它的八，所以那个百分率呢，不是占所有的人的百分率，不是所有报考生，而是看占新生。所以这边呢，又要从40亿人那边倒转去算那个百分率，除以12就可以了吧？啊，所以是得到3.1428%，3.428%。OK，好，这终于理解为什么他的答案不是1.83了。过后呢，D 呢，如果校方就规定说200分以下需要额外补习，那求。额外补习的新生，这个你要注意哈，因为185分以上他才录取，没有理由说没有录取的你还要去，没有被录取的你不可能去补习吧，对不对？我没有被你这些录取了，我还要你这里补习嘞，所以这一个呢是有点陷阱的。如果同学有些学生呢直接找。PX 小于200的话呢，那你就会
算错了。事实上呢，应该要算的是185到200之间。啊，是要找这一段的学生。所以这一段的话呢，我们来算一下啊，它是185减189除以53，这个是-0.08 哦，我们算-0.08，0.08小于 z 小于200那个呢？200要再算，200减去189，得到11。再除以53，就得到0.21啊，0.21。我们要算这一段的话，我们要先怎样看呢？就是要用一减去那个0.08对表，0.08对表，其实在上面的其实是有的，对吧？0.08呢，其实我们是从这边对过来的，对吧？所以是0.4681，可以一减去0.4681，再减去0.21对表，我们来看一下0.21是多少？0.4168，0.4168，最后减出来呢，我们就会得到一减0.4681。等等啊，其实一减0.4681就是这个5319嘛，所以我们直接用这个0.5319，再扣掉这些不需要补习的0.4168，然后4168，OK，就会得到0.1151。0.1151呢，再乘以这个总考生2256乘以0.1151，我们就算到需要去补习的人数。OK，乘以2256，对吧？大概呢，近似值我们就会得到260人。所以有260人呢，是需要呢去。去补习的啊，所以这个呢是有点陷阱。如果你直接算200以下，你可能就会算到你可以算到说，连那些没有被录取的，你都去送他去补习的，这个就不是很对嘛。然后人家都被进你的学校，OK，所以大致上是这样子了。那最后一题，第八题，有一组数据呈常态分配，那平均是 mu。标准差是 sigma，然后呢，介于加减一个 mu 是什么意思？这边哈，其实你可以看到的是，它其实是考概念啊。怎么说呢？我们的常态分配啊，我们讲的什么 e 啊，这个是 e 到负 e，其实 e 到负 e 的意思是什么？这边是零，这边 e，这边负 e 哦。如果换去 x 的话，这边中间其实就是 mu，e 的意思就是一个 sigma，负一个 sigma。为什么？你看啊，我的不是sigma，应该是 mu 加一个 sigma，这个是 mu 减一个 sigma。好，你看啊，mu 加一个 sigma 减 mu 再除以 sigma 是不是等于一？所以在这个是 x 的轴是这样。换去 z 的轴呢，它就会是 d。你看，mu 加 sigma 减 mu 去掉，除以 sigma 就是等于 d。所以意思是说，我们在mu 减 sigma 跟 mu 加 sigma 之间的百分率，就是我们查表呢，就是在一到负一之间。那一到负一之间要怎样算呢？我们可以算到的是 e 的那个东西，过后这里也其实也是一样。也就是说，我对表和我们对 e 就可以了。我们对 e 啊，我看一下，1.554，对 e 的话，0.1587。我们 e 减去两个0.1587。喂，这个我们看一下，e
减去二乘0.1587，你就会算到呢，大概68.26%啊，68.26%。第二题也是一样，我们对表找二啊，对表找二，所以0.002，0.028，所以下一题哈也是一样，一减二乘0.0228，对吧？就大概是这个意思了。好，0.0228，我们再按计算机看看，0.0228，你会算到95.44%。诶，95.44%。如果是三个 sigma 呢？这个呢，我们就按计算机，找三个 sigma，0.0013，0.0013。好，我们按计算机，这个的话呢，0.0013，就是99.74%。这三个数据其实是蛮出名的，哎，就是这三个数据，你看啊，它其实就是说我们要在一个两个 sigma 里面，它就大概占了68%的人了。如果是四个 sigma 里面，就大概95%。如果是六个 sigma，哦，所以有一个管理的一本书呢，它叫做 Six Sigma，哦，他们就研究这个一个两个三个 sigma 的。gap 在中间嘛，所以总共呢就是六个 sigma，所以整体来讲就是研究这个99.74%的一个这一段的范围啊，所以这三个数据呢，其实在统计学啊或者是管理学来讲呢，其实他们都蛮重要的了啊，所以这个为什么他又特别给你算一下这个东西，然后呢？如果你有兴趣啊，你可以去找一下，什么 Six Sigma 的 Management 啊，到底是有关什么的啊？其实这讲到底就是这个常态分配的一个东西了。All right。